各位同学大家好，咱今仔要来看第五课，时间走伤紧，时间跑太快了，走伤紧，走跑步啊，伤紧太快。阿母失眠，一只羊啊，两只羊啊，三只羊啊，四只羊啊，498只，499只，500只，红的啊。今麦几点啊？半暝三点。哎呀，紧困啦，明仔载我过上班呢。891只，892只，893只，1000。我才睡而已，怎会连到早起6:30啊？哎，我已经去公园运动回来了呢。阿母，你昨暝睡不好哦？我昨暝失眠啦。来，趁小紧吃吼。等一下哦，你先去上班甲读册，我想要搁眯一下。你有要紧无啦？敢着请假？唔免啦。哎呀，8:17啊呢，上班你要袂赴啊？今仔日中昼，老师请阮食披萨呢。有够赞的。你的衫哪会这垃圾哈？因为下晡有上体育课啊。你今仔日上班有安怎无？会知啊，歇歇我就知道啊。我看你精神无啥好，我看下暗吼，咱来去外口食啦。好啊，去巷仔口食咪。阿母，你爱食较济咧。为什么啊？安尼就袂失眠啊。这是什么歪理？我若食饱就想要困。又唔过，食饱就困，我的身材就会变样啊，我才无爱咧。早上困腰尾巴，还没睡饱，困睡腰尾巴还没饱。阿母就叫我起床，阿母就叫我起床。我哥足爱困呢，我哥足爱困呢。中昼酸腰未酸，中昼酸腰未酸。
静啊声就弹啊，静啊声就弹啊。我阁足想要耍诶，我阁足想要耍诶。暗时功课写要未了，暗时功课写要未了，要未了，还没完成。我得开始读古啊！我得开始读古啊！读古打瞌睡，时间走伤紧，时间走伤紧，时间跑太快了。我拢捉袂到，我拢捉袂到，我都追不上，捉袂到，追不上。唔知要安怎？唔知要安怎？不知道要怎么办。日时，日时，没时，没时，没时，晚上的时候，没时，没时，天光，天光。中昼，中昼，黄昏，黄昏，马阿嬷，马阿嬷，早起，早起，下晡，下晡。暗头啊，暗头啊，半暝，半暝，阿华写字足水的，阿成拍球足厉害的，要袂，课卷写要袂了。老师就收起啊！阿英，功课写了啊未？得背了啊！写了，通好去困啊！好啦，我念暝就去困啊啦！把正确的时间词写入去，搁讲看卖。中昼，食中昼饭。诶，食早饭是啥物时阵？食点心，啥物时阵？食宵夜，啥物时阵？食暗顿，啥物时阵？透早食早饭。透早食早顿，中昼食中昼顿，下晡食点心，暗时食暗顿，半暝食宵夜。阿玲咧整理相片，真足听。把相片打入去适当的格啊，搁把时间词填入去。透早，透早，阮规家伙啊去山顶露营。中昼，阿母煮一顿好料的，予大家食。黄昏的时，阮一群囡仔伫草仔埔踢脚球。暗时，阁缀人去找火金菇，实在真好耍。
因透早去山顶露营，因中昼食阿母煮的好料，因黄昏伫草仔埔踢卡球，因暗时对人去找火金菇。遵守时间的康德，德国哲学家康德是一个真守时的人。有一天，他坐车要去拜访朋友，谁人知影要过河的时，煞发现桥陷去啊！康德问车夫讲：“这附近敢有其他的路通行？”车夫想想来讲。有，不过至少会慢一点钟才到位。康德无想要迟到，所以伊就落车行去附近一间病处啊。伊摕一包金啊，对主人讲：“你若会当伫二十分钟内对这间厝拆几支柴来甲桥修理好，好，我着甲这个金啊拢乎你。”主人感觉这笔生意会做一，遂叫三个后生来斗三工，在时间内将桥修理好。最后，康德准时到朋友因家，也为家己留了守时的好名声。派去茶病处啊，修理斗三工，这出动画看了，你有什么感想？请讲看麦。免，不用，唔免。唔熟。好。臭。臭。好。公园。公园，第一，把适当的语词写在空格啊内底，搁念一遍。啊，透早，我捧书包去学校。什么时阵，大家伫教室食营养午餐？中昼。什么时阵，阿母来学校载我回去？下晡。什么时阵，阿公阿嬷伫公园咧运动？有时啊，可能会载，冇可能下晡。透早，我捧书包去学校。中昼，大家伫教室食营养午餐。下晡，阿母来学校载我回去。尾阿嬷、阿公、阿嬷伫公园运动。有的题目不止一个答案，会当两个人一组讨论答案哦。第二，斟酌听，这个词是用什么音？加连起来，搁讲看卖。唔是，诶，
动物园的园。嗯。阿姆的姆。鸡卵的卵。黄丝的动物园的园，阿姆的姆，鸡卵的卵。第三，两个考一个，两个内底考一个。唔对。吃饭。阿姆两块。草鱼啉汤。看图讲故事，礼拜休困，因家的人一天的时间是安怎过？有去什么所在？有做什么代志？参考下面的字词讲故事。休困日唔免上班上课。可以说是因整个伙仔最欢喜的一天，早上天若光，因家弟仔会对阿公阿嬷去公园运动，阿母也会带因饲的那只狗仔做伙去，阿爸早起睡醒，最爱在房间内坐咧听音乐。中昼，因会伫厝里食阿母煮的中昼饭。阿母，你煮的菜是天下的上好食的。下晡时，阿姐上爱去册店看册，若是有好看的册，嘛会买转来分小弟看。啊，若小弟毋是去找同学拍球，就是骑脚踏车出去四界踅，定定拢到尾阿嬷才转来。暗头啊，阿爸有时会毋甘阿母遐尼辛苦，就会带大家去餐厅食饭。食饭饱，因规家伙仔做伙坐踮客厅看电视。开讲，大家有讲有笑，常常拢嘛一直讲到半暝才要煞。好，咱先休困。